世界上有很多著名的定律，如果知道并且熟练运用的话，那我们的生活会越来越轻松。但遗憾的是，生活中 90% 的人并不知道这些定律。不过看到这个视频的你很幸运，今天我们来讲五个颠覆认知快速增值的定律，数数看你知道几个呢？记得点赞，干货来咯。一、复利定律。如果一张白纸被折叠50次，你知道有多高吗？一张纸的厚度大概在0.1毫米，折叠50次，厚度难道是10米、100米？不，答案会颠覆你的三观。倒数3秒，我们来公布答案。3、2、1，这个厚度远远高于地球到月球的距离。什么？你不信？好，我们来算一下，一张纸每折叠一次，厚度乘以2，折叠50次，就是0.1毫米乘以2的54方，计算结果是11,258,9990公里。地球到月球的距离大概是38万公里，折叠后的纸厚度远远超过了这个距离，这就是复利的巨大威力。因此，复利被称为世界上第八大奇迹。所以我们在生活中一定要选择那些能够出现指数型增长、对未来有积累的事情。那么哪些事情是有复利，会出现爆发式的增长呢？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关注我，后面会出一期专门的视频来探讨。二、熵增定律。这个定律是让整个世界绝望的定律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熵增定律是指在孤立的系统中，一切事物如果在不受外力影响的情况下，会越来越混乱，越来越无序。比如房间不收拾会越来越乱，手机不清理会越来越卡顿，面包放着放着就会变质发霉。应用到个人成长领域，如果我们不通过外力改变自己，会越来越迷茫颓废，越来越不自律。这些都是熵增定律的表现。而我们的整个生命过程就是在与熵增对抗的过程。三、马太效应。马太效应来源于圣经新约马太福音，里面有这样一个故事，有个国王分别给了3个仆人每人1个银币，让他们出门去做生意，等回来之后去找国王汇报。过了段时间，3个人回来了，第一个仆人拿回了10个银子，国王赏赐给他10座诚意。第二个仆人拿回5个银子，国王赏赐给他5个诚意。第三个人胆战心惊地说，他担心一个银子会丢，所以一直揣在怀里，只拿回了这1个银子。国王把他的银子没收了，这就是马太效应，即强者会得到更多的资源，而弱者会越来越弱。当我们让自己变强大，那么好运就像雪球一样越滚越大。四、羊群效应。在一群羊的前面放上一根木棍，第一只羊跳了过去，第二只、第三只也都跳了过去。当把木棍拿走，后面的羊走到这里，还是会像前面的羊一样跳过去。这就是羊群效应，比喻人们的从众心理。比如想要买一件物品时，看到某件销量很高，就会想跟着大家买，总不会错。这种消费理念就是典型的羊群效应。我们要清醒地认识，盲目的跟风并不一定就是正确的，在生活中不妨多一点思考。五、墨菲定律。这个定律被称作20世纪西方文化最大的3个发现之一。有个叫做墨菲的人，对公司的一个很倒霉的同事说，如果一件事情有可能做坏，那么让他去做一定会更坏。后来演绎成，如果事情有变坏的可能，不管可能性有多小，它总会发生。墨菲定律告诉我们，我们不能避免失败，我们需要的是从失败中总结经验，有所收获。爱迪生曾说，我并没有失败，我只是发现了10,000种不适用的方法。以上就是今天的5个定律，总结一下，熵增定律虽令人绝望，但让我们改变自己。羊群效应让我们多一些思考。马太效应告诉我们强者愈强。复利定律让我们爆发式的成长。而墨菲定律告诉我们，哪怕失败了，我们也能从中有所收获。今天的干货讲完了，记得点赞、收藏、关注。我是林修，一个专门分享干货的博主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